想要見 Alan 布志纶，唔單止可以入到人在野嘅音樂世界，仲可以喺4月6號去到你嘅要遲少少新歌分享發佈會。呢個時候，我哋一齊行入人在野嘅森林。好啊，預備1、2、3。完全沒有，無人在四周，沉寂地球唯有是你分享這罐頭。繁榮盛世後，會有幾個陪我看星斗，泥石路挽手，沿瀑布浪遊，無人樹林還有像你。當我誰也沒有，鞋也沒有，路也沒有，床也沒有，放開兩手不佔有，方發現你給予我生活，從來沒要求。好多嘢都話沒有，但係呢度就有 Alan 布志纶。